窃的是珠宝。一枚镶有红钻的戒指，钻石产自南非，18.1克拉。作案时间还在凌晨3点，整个作案过程窃贼仅用了7分08秒。监控好像监控的信号都视线被干扰，此处的指纹都是窃贼故意伪造。地上的3个鞋印是破案的关键，戒指就在管家的脚下。真漂亮，为什么你会知道这么多？谁让我是腾讯视频 VIP， 提前看过剧情，当然先知道。精品内容，会员抢先看。我是腾讯视频 VIP， 我就要先睹为快。